哎呀，你们爷仨看荷花呢？啊，看这荷花多漂亮！哎呀，真好看，是粉色的。啊、哎，琪琪宝贝，听说这块有个大风车，可漂亮了，是吗？五彩的。五彩的吗？我没看见过。孩子弟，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啊。大宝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。你知道啊？琪琪啊，那你带爸爸去，带爸爸妈妈去呗。行吗？来，大宝，你俩带我们去看看去，走。往哪儿走啊？啊，走吧。宝贝也在哪儿啊？前边呢。前边啊，走。你俩慢点，宝贝。宝贝，这回往哪儿走啊？那边走。往这边走啊？对呀。走吧。走。走，你拉拉。再往前走啊。拉拉啊。我肯定走在前面呢。就前面，还没到呢。啊。哎呀，快点吧。快到了。走。哎呦天哪，到没到呢？给我累得够呛。到了，前面这儿呢。到了。哎呀，这儿啊。哇，好漂亮啊，大风车。哇，真的好漂亮啊！五颜六色的。哇！哎呀，真好看。是啊。把这都，这都是。爸爸抱你够一个，行不行？宝贝呀、啊。宝贝赶紧转。琪琪宝贝，这都是什么颜色呀？那什么颜色？什么颜色？紫色。紫色呀！哎呀。红色。红色。这个呢？黄色。黄色。黄色。前边呢？粉色。粉色，哎呀，真漂亮，这大风车。高不高兴？哎呀，大宝，我轮你一圈啊！你来试试，你看你大闺能抱动了吗？哎呦哎呦哎呦，抱不动了吧？抱不动了，抬不动了，来来来，你俩给我琪琪宝贝抬下来，搁手来。来，干啥？这么抬？来吧，一、二，来上来，二，来转过来，二，哇！哎呀，高兴吗？高兴。下来吧。